大家好，我是 Penny， 今天来做四喜烤麸。黑木耳、香菇、金针菜提前泡水。金针菜去掉头上硬的部分，然后打个结。黑木耳用手撕成小瓣，香菇剪去蒂头，然后一切二。烤麸切成小方块，烤麸在煮之前需要沸一下水，冷水入锅，水沸腾后再煮个三五分钟就行。去了皮的花生米也顺便沸一下水。烤麸即便已经煮过，还是会有发酵留下来的酸味，一定要再次清洗，用手多挤压几遍，不够的话也可以换盆水再洗，也可以在水里加点盐再洗。最后一次挤干水，放在一边备用。起油锅，锅里的油要比平时烧菜多，并且油必须烧到很热，烤麸才可以入锅。保持在大火下翻炒，直到烤麸表面微微呈现淡黄色，表皮发硬，加入花雕酒。加入香菇和黑木耳。老抽。糖，翻炒到均匀上色，加入刚才的香菇水，一小段桂皮和两颗八角，大火烧开后调小火煮15分钟。加入花生和金针菜，最后鸡精调味，大火收汁，出锅。很简单的家常菜，冷菜、热菜都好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烤麸需要多洗几次才能完全去除酸味。还有油锅必须烧热，烤麸才能下锅，半煎半炸到表面发黄发硬，做到这2点，后面基本不会出错。我是 Penny， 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